从第4个回合开始，不到半分钟就把他击倒了。你什么时候看的？2号、3号嘛。那2天我们都没到您家里来吃饭，不记得了。还记得2号那天我们家人去罗桶吗？阿姨在夜市随便买了一条裙子哦，你猜花多少钱？多少钱？750。我让你交电费，为什么不交？你什么时候说的？上周啊，大哥，咱们回来了啊！我南铁川聊拍不看空2号，聊天跟外婆买个灯外嗨。上周末2号的时候，我们家人都来过，当时没吃够，还打包了一份。这些人在无意中走了围城，他们听到了一个好丈夫带着一家人外出游玩的故事，就像一部由碎片剪辑而成的电影。拳台上就没有平局，一方一定要打赢另外一方，所以我们必须要做最后赢的那一个。为了能够制造2号全家没有待在灿班的不在场证明，摆脱频频杀人的罪行，看了1000部以上电影的李维杰想到了电影当中的剧情，给频频脱罪。而李维杰用的办法正是镜头剪辑加音效的蒙太奇手法，利用人证没有准确时间点的观念，并未虚构任何细节，混淆时间线来证明全家在2号的时候来过罗桶，用记忆的可塑性分解、混淆接着重造。毕竟最好的记忆方式就是把事情重新再经历一遍，通过集体作证与时间错位，构建出完美的不在场证明。首先，李维杰故意和大巴车的售票员搭话，他知道售票员不懂拳赛，于是在3号的时间故意说出了2号拳赛的事情。去哪里玩呢？老桶啊，周末嘛，本来是要去工作的，然后就带一家人去玩一玩。哎，对，有这个查图查和老拳王巴猜的比赛。查图查，你不知道吗？新出来的黑马呀，已经连赢了10几场了。是吗？好久没有看决赛了。车票钱收下了。คราวที่แล้วคุณไปติดตั้งอินเทอร์เน็ตที่บ้านผมคุณยังไม่เอาตังค์เลยค่าตั๋วรถเพียงไม่กี่ใบผมจะเอาคุณได้ยังไง好好的玩的小朋友。很明显，从不关注拳赛的售票员在闲聊当中得知李维杰他们要去看查图查和老拳王巴猜的拳赛，加深了别人对他们前往罗桶形成的印象。虽然李维杰没有说出具体的时间，但这场拳赛很容易打探到是2号比试的，所以在潜移默化的影响下，售票员会认为他们是2号去的罗桶。当然，一个证人肯定是不行。很快来到罗桶后，李维杰故意来到自己维修网络的酒店，他首先假装退房，在前台有意的制造矛盾，因为酒店有规定房间多人是要加钱的，这样一来就制造了昨晚他们一家都住在酒店的假象，其次也强化了服务员对他们一家的记忆，让这一事实可以更加清晰地留在别人脑海中。之后李维杰带全家去吃蛋糕，并打包了一份，还找各种话题跟老板娘聊天，又夸奖老板娘做的蛋糕好吃，毕竟多一个人记住他们一家当天的行踪，就能够多一份保险。而这些并不是李维杰的全部计划，他又带着全家去看了电影，在影院监控中留下全家的身影。当时电影院放映的是2017年泰国的悬疑片《天才枪手》，这不仅是一种致敬，更隐喻着李维杰正在执行一次如同考试作弊般缜密的人生作弊。看完了电影后，李维杰又来到了街边的衣服摊上，给妻子购买了衣服，还逛了商场，就是为了在监控视频当中留下全家的行踪。李维杰要做的最后一件事情，也是计划当中关键的环节，那就是去看一场拳赛。因为前一天他自己来看过拳赛，也在 ATM 机上取过钱，更是从拳票上得知上边只有日期没有座位号，于是他就在门口的垃圾箱里找了4张前一天的拳票，想要在3号的时间伪造全家是2号来看拳赛的证据，当然还需要一个人证帮忙才行。而这个人正是拳赛现场卖东西的小贩，他故意撞翻小贩手里的爆米花，然后提出了赔偿。因为包里的钱不够少了200泰铢，李维杰便起身出去假装取钱，刚好和昨天在 ATM 机上取钱的事情吻合。等把所有这几件事情全都做完了之后，李维杰就带着全家一起坐车返程回到了灿班。就这样一场全家在罗桶游玩2天的假象被李维杰给完美的制造了出来。当然这只是暴风雨来临前的准备，李维杰心里十分的清楚，剩下的事情才是所有计划最难的地方。从现在开始，卖所有的东西都要留下票据，电话费、车票、水费，咱们家从1月份开始的账全部都重新做一遍，做得越详细越好。要想过这一关，咱们还有好多事要做呢。เราคิดว่าเขาอยู่โรงเรียนออกไปคืนวันเสาร์ถ้าติดต่อได้จะให้กลับไปเรียน很快一直打不通儿子电话的警察局局长拉运察觉到了不对劲的地方，于是立马就叫来了手下调查儿子的行踪和线索。我们追查了苏差的手机，出罗桶之后去过丹雾里，又转到了班夫，然后一路北上到了金奈，在金奈手机就关机了。车查到了吗？最后一次在监控中出现是2号下午在参班镇，之后再也没有出现过。我要他2号、3号手机详细的通话记录和位置轨迹，还有丹雾里班夫金奈高速口的监控。看。
这时李维杰按照正常的生活继续干着每天铺设网络管道的工作。然而在和老板看房的时候，李维杰发现了地上存在着一个大坑，他忽然觉得眼前这个坑的深度和大小似乎非常适合埋下一具尸体。不过就在两人谈完了工作后，桑昆找了过来。你以为你明知道老子不是你吗？啊！我就投诉你怎么样？你以为这钱是我一个人拿的吗？好帅！小子，滚开！怎么样？别人怕你，我可不怕你！马上就开头刀子，我当然啊！你个死几个！哎，对不起，搞都看，干什么？你知道李维杰为什么要帮助老板吗？其实这就是他聪明的地方。李维杰心里清楚，仅凭他一个人的力量是无法对付警察局局长拉运。他帮助老板对付桑昆，就是为了让老板之后会去帮助他。其次就是拉近自己和警察之间的仇恨，这点在之后很重要。而这时暴怒的桑昆已经掏出手枪瞄准了李维杰的脑袋。干什么？还敢踹我一脚？看到吗？你敢欺姐？这么多人踹我！你要干嘛？要开枪打他吗？不分了，走了。不过在这么多人面前，桑昆也不敢真的开枪杀人，只是射死了旁边的一只白羊，来宣泄心中不爽的情绪。另一边，警察经过调查，又根据报警的电话，在河中发现了速查沉在水底的车子。谁发现的？那边玩水的小孩。车里、湖里有没有什么发现？放心，什么都没有。车程下水时，里面没有人，潜水员已经检查过了。在水里多久了？出谷期是有1个星期左右。不要走漏任何风声。是。而李维杰担心害怕也在意料之中的事情终于是发生了。3个洗澡的小孩意外在水里看到了车子并报警。虽然四周都没有发现速查的尸体，但身为一名母亲的直觉，拉运猜测儿子恐怕是已经凶多吉少。无论是最后的一丝希望，还是想要找到杀死儿子的凶手和遗体，拉运便发动整个市的警力，开始了全方位的仔细调查。根据对 SIM 卡的追踪，手机最后一次通话是4月2日下午5点20分，打给了他的同学 Tony。สุชาติเป็นลูกชายคนเดียวของผู้กำกับลาวินหายตัวไป9 วันแล้วเขาปรากฏตัวที่เมืองซัมปาตอนบ่ายของวันที่2 เมษายนตัวโพนี่ได้หรือยังคนนี้บอกว่าแค่คุยกันเรื่องทั่วไปครับพาตัวมาสอบพ่อแม่ของเด็กแจ้งว่าเด็กไปสอบที่อเมริกาถ้าเด็กกลับมาจะรีบให้เข้ามารายงานตัวครับตอนบ่ายของวันที่2 เมษายนเขาน่าจะขับรถHonda สีเหลืองทะเบียน1013。由于速查车子最后出现的地点是在灿班，所以灿班警局的局长也被拉运命令负责调查案子。而李维杰的死对头桑昆看到这辆黄色的车子非常熟悉，这才想起来他曾经就看到过，在不久前李维杰就开过这辆车子。局长，你不相信我？我知道李维杰得罪了你，但这次不一样。要是被拉文知道接他儿子这种事情乱来，我都要跟着你倒霉的。嘿，我真的没有记错，因为那天是周末，我在温柔乡喝到早上。对，还有那个面摊老板也看到了，我可没看到。对，我们一起看到你忘了。我只看到车，没看到人啊。本来桑昆以为有面摊老板的证词可以向局长证明自己并不是为了报复李维杰，却不料面摊老板选择了变相的帮助对方，再加上距离过远，根本看不清车牌，因此局长并不太相信桑昆的说辞。这也是李维杰之前为什么要和桑昆打起来的重要原因。那么远，你又喝了1夜的酒，怎么可能看得清？那个。